好，那陈晏，我们刚讲到说这一场世界级的大战有两个战场，一个战场是军事热战，另外一个是金融战跟经济战。那这一次哦，这个欧美联手踢出俄罗斯 SWIFT 是一个指标，另外一个是金融市场的原物料，因为俄罗斯是石油、天然气跟原物料重金属的大国。对，我觉得上个礼拜五整个股市太过乐观，认为这个战争很快会结束，所以礼拜五美股是大反弹。但是这个周末大家才发现事情不是我们想的这么容易解决，所以今天早上其实美股的期货盘一开盘其实就呈现相对弱势，但到了下午欧洲开盘啪一个，大家也知道整个俄罗斯影响的是整个欧洲的一个情况，所以整个下午德国、法国、英国股市表现就都不好了，一开盘就出现这样的一个问题。当然甚至我们所看到后续的影响，原油价格是持续高涨的，尤其是原本已经退出的黄金的避险买盘，实际上在今天买盘又进场哦，所以我觉得这个部分等整个影响的程度还是会持续，尤其是刚才创下哥所提到的这个 SWIFT 哦，现阶段原本英国、欧洲还在犹豫啊，因为如果真的出手针对俄罗斯的 SWIFT 去动作的话，包括他们的俄国央行6000亿美元的外汇存底真的要动的话，对整个欧洲地区的一个经济的影响很大。大家都说你制裁了他，你自己也会受伤啊。这个是原本大家都在犹豫的，但是拜登讲如果不制裁普丁会引发第三次世界大战，所以这件事情势在必行哦。现阶段几个信评机构调低了俄罗斯跟乌克兰的债券，这个后面的影响还会持续哦，所以搞不好有新兴市场的债券风暴绝对会影响，因为新兴市场的债券基金可能就会有庞大的赎回压力。没错，因为现阶段俄罗斯的债券他把它从可投资等级移到垃圾债了，乌克兰甚至汇率是直接把它调到最下面的不可投资的，跟伊索比亚的债券是一致，所以这个部分的影响会很大哦，大家要注意哦。那当然不止官方哦，连民间现在也应该都会动起来，因为乌克兰的副总理也要求这个苹果说你不要再提供俄罗斯销售的一个服务，甚至不过这个网络在传哦，说因为 NVIDIA 遭到网络攻击，因为刚好就是说要制裁这个俄罗斯，这样的一个攻击是不是我们要观察。但是就整个俄乌的一个二战到底带来一个什么影响，第一个油价的一个上涨，未来升息的幅度可能会更大，对科技产业来讲影响会很大，因为它对利率是敏感的。再来欧洲本乌克兰本来已经成长为欧洲非常重要的一个科技中心，对，所以有很多的这个日商比如说乐天啊这些日立啊也在那边设公司，那会不会撤出，这也是另外一个影响。但我觉得更重要的其实还是在农产品，因为乌克兰是欧洲的粮仓，所以农产品的价格的一个高涨，未来这个部分的冲击也是会有，我觉得要特别注意。还有一个就是俄罗斯还是化肥的出口大国，没错，他们其实出口非常多的农产品、原物料、贵金属，那这样子原物料推动的成本上涨的压力可能会非常高，因为今年到目前为止都大概至少30%以上了。对，那现在还有一个影响担心的还是半导体产业啦，因为包括你的这个靶金啊、奶气啦、等等的哦，这个会影响，这个也是这个日本的媒体特别提醒的哦。但是我们当然我们的态度还是要正确了，因为我觉得这件事情还是要严厉的谴责，所以台积电也站出来说要去响应美国制裁。其实现在全球的晶片业并不会说哦，我可能缺这个材料我就不制裁它，包括台积电、包括 Global Foundry 甚至 Intel 都是严厉的谴责。那当然我们自己的态度也很非常的清楚，因为我们的经济部长王美花也讲，依据瓦盛纳的协议哦，我们也要去进行对他的一个制裁，重要的一些出口也要停止哦。那因为现在主要几个哦，我们在看这个事情，如果拖得越久，当然有几个环节，包括奶气，包括六氟丁二烯，这个是在做石刻制程里面会用到的一个成分。那奶气的部分，因为乌克兰出口70%了。全世界它占70%了，这个部分的影响一定很大，所以半导体的供应链可能又更乱了。目前小的半导体厂是会有问题，因为它可能没有办法很快的分散它材料的来源，但是大的厂商比如说台积电、联电，他们目前其实都还有别的管道可以取得，但是成本一定会提高，包括靶啦、封装的材料都会提高。但现阶段哦，我觉得这个制裁的过程肯定的，因为俄罗斯一定会绕到往中国大陆去了，这个一定的，因为目前光中国出口给俄罗斯就100亿美金，其中20%是电子，会不会加速中国在电子方面半导体产业的发展，我觉得这还是要特别谨慎。
那当然这个礼拜接下来我开盘我还是有点担心啊、嗯、因为现阶段已经不是台股的基本面好不好，是外资的卖超、嗯、因为这两个月外资已经卖了1951块2000亿了、哦、好，上个礼拜是外资砍了500多亿，没错，上个礼拜五又砍500多亿，他已经不管说涨或跌或者是你的基本面、嗯、这些都不重要，他就是要赶快把资金抽回抽回抽回，这个在过去有这种金融局势的时候都会有这样问题，所以这个部分对台股的影响我们还是要留意的。好，我们稍后回来。